嗨，我是叔叔。今天拍影片的时候，觉得脸看起来怪怪的，本来以为是水肿，结果发现原来是脸肿肿的呀。说好的星期三上片怎么又晚了？这一次是真的有原因的，好吗？其实是在准备一个圣诞的特别企划影片。至于这个特别企划的内容是什么呢？就先卖个关子啊，大家到时候就会看到啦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今天要教的音效听起来像这样。什么东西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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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原来是狮子的部分。那要学会这个音效，首先你要先露出一个拍牙齿广告般的笑容。诀窍就是你的上排牙齿要跟下排牙齿并拢在一起，那个齿间的地方要碰到。在这样子的状态下呢，你的舌头前缘去碰到牙齿的中间。接下来要准备吐气的时候呢，想象你的舌头堵住牙齿的中间吐气的位置。想象你自捏着一个气球，然后忽然把气球的通道放开，气球就会很用力的露出声音，像这个样子。那如果你一开始吐气的时候没有用舌头来堵住它，那个声音就会听起来比较平顺，比较没有那种瞬间的感觉。大概就是这样子。这样讲话真的是蛮累，所以你只要让那个嘶声在出现的时候有锐利的感觉，你就成功一半了。好，接下来一个细节的调整，就是我们在撕纸的时候，通常都不会很工整，有可能你撕的时候会往左边歪啊，或往右边歪啊。撕纸的音效也不会从开始到结束都完全一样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嘴型做一些变化，让它听起来更有说服力。让你的嘴型 O 一点，然后再变比较 E 一点，或者是先从 E 一点再变 O 一点，或者是变化型也可以，类似像这样。好了，其实我觉得这个音效烂得非常的有个性，所以还是想要教给大家。虽然乍看之下很无聊，但是你用对了时机，好像还是可以吓人家一大跳。那学会这个音效可以做什么呢？你就可以当着你朋友面神色自若的把信义区的房地产给撕掉喽。你看，我拿到这个是什么东西大惊小怪的啊？是一份信义区的房地产哦。最好是啊，你不是住桃园吗？那我要怎么做你才可以相信我？不然你把它撕掉，我就相信你啊。好啊，没问题。是很实用呢。以上就是今天的音效教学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喜欢、分享或者是留言给我。当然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。那今天就这样了，拜。